这一台手机的话是顺丰小哥找我帮他维修的，这一台是客户寄件过程中然后损坏的，运输过程损坏的，但是他们没有拍照，没有拍清楚，或者是没有打包好吧，他说屏幕这里有点碎了，也不知道是顺丰的问题还是本身就会，因为这个没办法鉴定，但是这个磕碰肯定是之前就有的，机器是拆过机的，然后这里有那种已经撬过的痕迹，还有手机是没有螺丝的，连螺丝都没有，屏幕一看就是国产屏，然后要让快递小哥赔他1000块，最后商谈下来说给他换好，相当于说要给他换一个屏幕，还要给他换一个壳，其实这个壳他原本就会的，他还要给他换，卡槽的位置都颜色都不对，你们看，这种货基本上就是在网上买的，很垃圾的货。我打开给你们看一下，打开这个手机很轻松的，可以很轻松就把它打开，还要给它换个原装屏，它这个是国产屏的，还要给它换个原装的。我都刚好昨天剪指甲了，哎呀，哇操，我刚好没指甲，刚好没有指甲的话，抠它会伤到，用个纸垫一下就可以了。我操，这个纸有点薄。还好，刚好没指甲去抠它，挺痛的。开了，国产的屏幕，这里还要盖个章。手机在我眼里是很垃圾的，它里面的螺丝都没打齐。里面的螺丝都缺一个，螺丝都没打齐的，然后他也不告诉我密码，万一有问题的话，这机器里面有什么问题也没办法检测。但幸好我们做手机的很清楚的，就是他们几个密码，要么就000，要么就是888，就可以开了。面容它也是损坏的，刚才我已经看了一遍了，面容坏的，录不上。这里是很杂的，基本就没什么声音，这里很杂，没什么声音，就上面在出声音。它相机有问题，点进去有杂声。刚才切换有一个杂声在那些震动那种，一直在震动那种杂声。有问题的声音，相机有问题。其实这种对于我来说，换完之后也是属于很担心它说是我弄坏的。其实这种机器就是很垃圾的货，网上买的，又没有给它打螺丝，又撕了2个标，颜色也对不齐，还是国产屏。然后顺丰小哥想给他换个原装屏，然后再换一个新的壳，先给他拍个视频记录一下。